他出身卑贱，是遭人鄙夷的私生子，却横扫匈奴，封侯拜将，战功赫赫。他低调谨慎，奉公守法，地位尊崇，却从不饲养门客，因而得到汉武帝的恩宠，死后配享茂陵。他的一生几乎无可挑剔，纵观浩瀚的历史烟云，他兼具仁爱与智慧，勇武与温和。他不但是战场上的王者，更是人生中的胜者。他就是西汉历史上赫赫威名的大将军、大司马长平侯卫青。他的一生充满传奇，从一个卑微的奴婢到功勋卓著的大将军，他经历了苦辣酸甜的悲喜人生。直到今天，当我们回首那段历史，品读他的生存与拼搏、低微和崛起、谦逊与豪迈，在人生的收发中，依旧可以得到许多有益的启迪。我身后就是汉大将军、大司马长平侯卫公卿墓，这里位于陕西省兴平市，在汉武帝的茂陵东北约1公里的地方，而向东不远是他的外甥一代战神霍去病的墓。可以说，生就二人生前拱卫着大汉江山，死后也护佑着汉武帝的陵寝茂陵。卫青的墓远望如同一座小山，这是汉武帝为纪念他的彪炳战功，将他的墓冢特意修建成了他曾经战斗过的阴山的形状。我一直以为征战四方的大将军卫青一定是个血气方刚、孔武有力的猛将。然而，当我了解了卫青的生平之后，我才渐渐发现，这个对大汉江山立下了汗马功劳、豪迈英武又机智勇猛的英雄，竟然是一个沉稳内敛、低调怀柔的人物。而这一切都要从他身为一个卑微的奴婢开始说起。都说童年是最幸福的，可大将军卫青的童年却是悲催和暗淡的。他的母亲卫媪是平阳侯曹寿府上的一个奴婢。那卫媪的丈夫早死给他留下了一屁股债和5个未成年的儿女，分别是长子卫长君、长女卫君如、次女卫少儿、三女卫子夫，还有一个最小的儿子卫不广。后来有一个叫郑纪的平阳县吏呢，经常出入平阳侯府，一来二去，郑纪就和卫媪私通，生下了卫青。卫媪作为一个奴婢他要养活5、6个孩子，生活的艰辛我们可想而知缺吃少穿是家常事儿，而且卫青私生子的身份也免不了别人说3道4的。到了卫青7、8岁的时候呢，日益困顿的家庭渐渐难以维持生计，因为生活艰苦，卫青就被送到亲生父亲郑纪的家里。但郑纪却让卫青放羊，郑家的儿子也没有把卫青看成兄弟，而是把他当成了奴仆畜生一样虐待。卫青稍大一点后，不愿再受郑家的奴役，就回到了母亲的身边，做了汉景帝的女儿平阳公主的骑奴。有一次，卫青跟随别人来到甘泉宫，一位囚徒看到他的相貌后说：“这是贵人的面相官至封侯。”卫青苦笑道：“我身为人奴之子，只求免遭吃骂，已是万幸，哪里谈得上立功封侯呢？”然而世事无常好运很快毫无征兆地降临到了卫家的头上。汉武帝建元2年的3月初3是传统的上巳节，武帝出游坝上回宫时呢，特意来到平阳侯府去看望他的姐姐平阳公主。平阳公主招呼府内歌女为汉武帝助兴。就在卫青的姐姐卫子夫上场的那一刻，卫青一家的命运从此被改写。卫子夫优美的舞姿和动听的歌喉让汉武帝眼前一亮，从此被选入后宫侍奉汉武帝。姐姐卫子夫入宫后不久，卫青也进入建章宫担任侍卫，这让卫青开始有机会近距离接触汉武帝。然而卫青并未从此一帆风顺，上天在给你恩宠之前，也会给你一些波折和磨难。入宫后1年多，卫子夫终于有了身孕。那这引起了皇后陈阿娇的嫉妒，陈阿娇的母亲馆陶公主气急败坏地派人抓了在建章宫当差的卫青，意图杀害。幸亏卫青被同僚公孙敖救下。汉武帝得知此事后大为震怒，他提拔卫青为建章宫监，赏赐卫青。卫青因祸得福，后来又被任命为太中大夫，从此作为汉武帝的亲随参与朝政。我们知道汉武帝最重要的功绩就是北击匈奴，而卫青似乎就是老天专门为汉武帝预备的。
公元前129年，汉武帝分兵4路出击匈奴，车骑将军卫青出上谷，骑将军公孙敖从代郡，轻车将军公孙贺从云中，骁骑将军李广从雁门出兵，4路将领各率1万骑兵迎击匈奴。这是卫青首次出征，他从苦难中成长起来的勇气，他熟读的许多兵书，在此刻通通派上了用场。在这场战役中，卫青深入险境，直捣匈奴祭天的圣地龙城，俘虏匈奴700人。卫青是这次对匈奴全面作战的4路大军中唯一凯旋的一路，从此他声名鹊起，被封为关内侯。而卫青的龙城之战更是打破了汉朝自立国以来匈奴不可战胜的神话，将大汉的雄风扬威塞外。唐朝诗人王昌龄有一句诗：但使龙城飞将在，不教胡马度阴山。很多人以为这首诗说的是李广，其实这首诗讲的正是卫青。虽然李广也很勇猛，但他一辈子都没有抵达龙城。正是有了卫青奔袭龙城的成功，才有了不教胡马度阴山的可能。而这一仗也成为了汉匈战争中汉朝胜利的起点。龙城之战彻底激怒了匈奴单于。第2年秋高马肥之际，匈奴大军再次裹挟而来，汉朝北部边郡一片恐慌，各地告急文书似雪片一般飞往长安。对此，汉武帝的态度是寇可往，我亦可往。于是卫青再一次应命出征，率军从雁门出发，再一次凯旋而归。在接下来的岁月里，卫青戎马倥偬，不是出征匈奴，就是在出征匈奴的路上。10年来，卫青7次出征，7战7捷，他的功绩代表了强汉虽远必诛的决心，也代表了强悍不畏屈辱的血性。在10余年的沙场鏖战中，卫青起了关键性的作用，但他从不居功自傲。与他那个英气飞扬的小外甥霍去病相比，他的处事显得格外平和。《资治通鉴》中记载，卫青虽然出身微贱，但善于骑射，财力过人，与士大夫交往很注意礼节，对士族很关心，很宽容，常施恩惠，大家也乐于接受卫青的调遣。而伴随着卫青一次又一次的胜利，卫家的荣宠也在不断增加。他的外甥霍去病因为战功卓著，被封为冠军侯、骠骑将军，而他的姐姐卫子夫早就被封为皇后，卫子夫的儿子也被封为了太子。家奴出身的卫青此时已经位极人臣，可以说是风光无限。虽然卫青出人头地了，但他一直念念不忘他过去的主人平阳公主。此时的平阳侯曹寿已经去世了，平阳公主一个人寡居在家。在汉武帝的允许下，卫青娶了平阳公主为妻。当年的奴仆成为丈夫，这是一段佳话，也成就了一份迟来的爱情。随着卫青地位的日益尊贵，汉武帝希望群臣见大将军卫青要行跪拜之礼，名臣汲黯却依然行依礼。有人就劝汲黯说，天子想让群臣居于大将军之下，大将军如今受到皇帝的尊敬和器重，地位更加显贵，你不可不行跪拜之礼啊。汲黯答道，因为大将军有拱手行礼的客人，就反倒使他不受敬重了吗？卫青听后不但不生气，反而更加尊重汲黯。此时的卫青战功显赫，地位尊崇，但他却从不饲养门客。苏建曾经劝告卫青养士，以得到好名声。卫青认为养士会让天子忌讳，以前窦婴和田汾后代宾客就常让刘彻痛恨。作为臣子，只需要奉公守法就可以了，何必去养士呢？也正是因为卫青的低调谨慎、奉公守法，才使得卫青在世时卫家恩宠不断，死后也才能配相茂陵。如果说卫青的成功源于他在用兵之中熟稔了做人之道，那么他的自保则在于他对自己卑微出身的敬畏。在战争的实践中，他懂得兵者，国之大事，死生之地，存亡之道，不可不察也。作为一位统帅汉军的将军，他显赫的战功一旦引起主子的猜忌，顷刻间就会身陷牢狱。何况他的主子是雄才大略又刻薄猜忌的汉武帝呢？所以他一生都是低调内敛、心平气静地接受生活。即使后来外甥霍去病受汉武帝恩宠日盛，超过了自己的声望，过去归依自己门下的许多故旧都转到了霍去病门下时，卫青依然心甘情愿，毫无怨言。
他明白人生的取舍，实质就是对自己的负责。然而即便如此谨慎，卫青依旧躲不开汉武帝对他的猜忌。他战功赫赫，又深得人心，这让汉武帝逐渐开始对他冷落。但是好在卫青非常识时务，他就像后世的刘伯温一样，身体好的时候巴不得自己有病，有病后巴不得自己病重，因为只有他死了，卫氏一族才有可能保全。希望自己早死的卫青果然死在了汉武帝的前面。公元前106年，卫青在寂寞中走完了人生中最后的岁月。一代战神从此告别了苦涩的童年，告别了金戈铁马的辉煌，陨落在了历史的舞台。可以说，卫青的一生是战功卓著的一生。他北击匈奴，又低调内敛；他宽仁谦逊，又大气豪迈。但由于他的外戚身份，卫青被司马迁放入了《史记·宁姓列传》中，说他是以外戚的身份才得到皇帝宠幸，相当于是汉武帝的男宠。只不过因为他才华横溢，又不愿自甘堕落，这才取得了伟大的功绩。然而是非功过对于卫青似乎并不重要了，就如他生前从不争辩一样，死后他也默默地躺在这荒凉的坟丘之下，不争不辩，毫无怨言。正如现代学者卢敦基评价卫青的，如果一定要说他还有错误，就是他一生几乎不犯错误；说他还可挑剔，就是他平日太无可挑剔了吧。